生告诉我得了癫痫病呢？我一点都不相信。我真的感到我的一切都已经完了，我的前途渺茫了。这个癫痫病以后呢，我经常是感到非常的疲劳，一旦是晚上没有睡好觉，第二天就会发病。而在这一所一般的学校里，我做了2年班主任以后，我的同事得到我这个病以后，他们虽然表面上没有什么歧视的这种动作表情出来，但是很少的和我来接触了。来到了我现在的一所学校，由于发病的越来越频繁，又把我从一线换到了二线，成为了一个学校图书管理员。当我先生也得知我得了癫痫病以后，他一点都没有歧视我，相反对我是无微不至的关怀。我希望有一天我们癫痫病人能够得到整个社会的认同。